小飞哥那儿来接奉陪，有个兄弟我给那儿打电话，喊我带杨家坪去吃一家有10几年历史的鱼。我最喜欢去吃那种10几年的老店了，因为那种店呢，一般都有它的独到之处。走，那家店据说在摊子口儿很有名气，6点过点儿基本上全部坐满了。据说他家从不打折，也不搞啥子酒水免费。我2个人点了个小点的花脸来现杀。他调的有那个豆豉、咸菜。香菜那个都不稀奇，关键是他加的有那个豆腐乳。我在其他地方吃，我从来没遇到过加豆腐乳的哈。他店里的每个人服务态度都很好，你整个吃饭过程有一种如沐春风的感觉。上了之后大概5分钟就关火。我们兄弟伙把那个鱼吹得那个神，先来搞块鱼贝贝。看嘛，隔壁桌都在说那个开了11年多了。它的鱼豆是味儿特别的重，而且它的鱼肉没入那些嫩的东西。吃得出来是那种很实在的材质，不是那种美鱼有的是乱嫩，那个你晓得加了啥子的噻。再说了，它折都不打那么多人了，来整个鱼脑壳，花脸身上嘛最舒服就是鱼脑壳的，对，跟鱼纯的结。这脸板那坨肉，那个冻子，它个鱼说的而且一点腥味都没得。我有点明白它为啥子生意那么好了。味道好吃，东西又实在。它个味道不特别辣，是那种香中带着辣那种，但是它个麻味来得比较足。朋友给我推荐的必吃他们那个肥肠，它那个油不是撕得很干净那种，撕得很干净那种，你想没啥子味儿的噻。肥肠特别的厚实，然后很弹牙，由于它个油没得撕得很干净呢，带着点点那种香味儿。这个中国多年经验绝对是自己卤的。外面卤的没啥这味道的，那个好吃。确实我们兄弟伙店里没给我乱吹，那几个菜都很好吃。整他们那个方肚噻，看那个重的程度应该是个人发的。确实有个双腿，那种方肚城香味呢，它比宣心子好吃得多。像那些出货现在已经不经常吃得到了哦。既然它叫豆花鱼嘛，肯定豆花有独到之处噻。它个豆花上面有那种细密的蜂窝芽，粘得起来，但是看起来闪一闪的马德罗了。哇，好润哦！那个比鱼要鲜下，它充分的吸收那个锅底的麻的味道。哇，好红哦！就个老水儿，双餐。